画罐子呢，瓶口比较关键，已经画了重颜色，现在呢，把中间色稍微带一下。然后画最亮的收光面。罐口呢，有朝上的部分，所以它会有点灰。这一带的颜色呢，和这一带的，因为它是朝向不同的面，所以颜色倾向也不同。这边更冷，这边呢，它有点正面，偏固有色更多，纯度也会高一点，所以我们再多加一点蓝的成分。然后像刚才一样，把最重的颜色呢往里压一下。如果我们发觉这里的蓝呢有点单调的话呢，也能再加点补色。补色的运用呢，不一定用纯度非常高，只要有补色的意味就行了。所以这一块灰的橘红也可以放在这一带，轻轻的扫一点，扫过以后这块蓝的纯度呢就稍微低一点。最后呢，再点一点高光。高光的点法呢，根据它的釉面的反射程度不同，可以点的含糊、模糊一点，或者呢反差非常大。这里呢，假设它是一个陶罐的话呢，高光可以不用特别强，高光千万不能用纯白。基本的这个蓝颜色的物体的画法的冷暖表示就出现了。首先呢是起稿，我们先用单色，一般呢会用熟褐或者是群青啊，我主要先挑了一个熟褐，把这张画面的主体物、大致位置、整个画面的构图安排一下。先画罐子，罐子要注意整体透视，然后呢一般把罐子呢放在画面中线偏上方一点，这样你台面的这个空间呢可以显得大一点。我们先用单色勾出罐子、梨的大致外形、两块布的分割、橘子的位置、
盘子的位置，以及后面一些柠檬啊，还有在罐子的投影里面的那个橘子的位置都定一下。定位置的时候呢，我们就要考虑一下整个静物的明度上的安排。整张画面呢，我们看到蓝布是最重的颜色，罐子呢属于中间颜色。相对于白布、红布来说呢，梨呢可能颜色更重一点。
我们把基本的构图和基本的形以及基本的光影关系啊铺一遍以后，可以开始铺颜色了。铺颜色的时候呢，先要从暗部开始，所以呢我们先从投影开始，先把罐子的暗部以及梨、橘子和盘子的这些暗部先画一遍。在画白布的暗部的时候呢，就是在画罐子和梨以及橘子的投影的时候呢，我们要调一些环境色，包括梨在这个白布上的反光，橘子在这个白布上的反光，罐子在白布上面的反光。所以呢暗部要有一点黄色啊、橙色啊、绿色。但是呢我们要注意，白布的暗部和红布的暗部还是有区分的。白布的暗部呢，相对来说它固有色还是白，还是浅色，所以不要显得比这个红布上的暗部更重，这样呢也容易使这块布亮部和暗部协调。因为呢盘子是在红布上的，我们知道红的补色是绿色，同时也知道天光是冷色的，所以我们在画这个盘子的暗部的时候呢，在红里面稍微加一点点绿，然后再加一点点紫色，使它和亮部的颜色能够有一点色彩关系。接下来呢，我们要先铺画面中占大面积的颜色，包括背景这块蓝布，因为它是最深的布，包括这个比较大的面积的这个罐子，以及白布和红布。铺后面蓝布的颜色的时候呢，要注意天光比较冷，所以受光面呢群青加一点点紫加一点点白，暗部呢铺蓝加一点蓝的补色橙色，这样子呢也会有色彩关系。
在铺这个罐子颜色的时候呢，我们应该注意天光冷，罐子呢固有色又是绿色的，所以呢我们在坐光面呢加一点粉绿，而在背光面呢要加一点绿色的补色，加一点红，加一点橘红。同时呢这个罐子是釉面的，反射性折射性比较好，所以受到周围的环境影响，包括白布包括红布的影响比较大，所以我们在罐子的交界线附近铺一些橄榄绿，加点橘黄或者橘红，而在它的反光处呢就要铺一些白布的颜色，就是一些比较冷的颜色，这样呢这罐子就能够在这个环境中和周围有颜色关系。在铺绿罐子的同时，连带着绿罐子在蓝布上的投影和在白布上的投影，这时候呢要注意顺便把这个绿罐子投影处的这个橘子顺便铺一下，但是要注意这个橘子的颜色呢不要太鲜亮，因为它在暗处并且在远处，明度上呢要稍微低一点，
让它对比减弱。接下来呢，我们开始铺白色布。白布呢，一定要注意，具体的绘画写生中间呢，没有纯白。白布呢，总是受到其他的光源色或者环境色的影响，而呈现出一定色彩倾向的颜色。在这张画里头呢，白布因为天光很冷，所以它的受光面呢，有大量的群青和紫色，所以我们在白里头加上群青紫，形成它受光面的颜色。接近不同的物体，它的暗部颜色会有不同的倾向。布纹的暗部里头呢，交界线比较暖，有一点绿，而反光呢，又受到它旁边的白布的影响，又是一点群青和紫的冷颜色。因为白布是离我们最近的一块布，所以呢，要顺便注意一下它上面的布纹的安排，要有一些细节上的设置，同时把几条布纹的最亮的部分呢，先留着，不用着急画。然后我们开始铺这块红布。这块红布呢，整个色相或者说纯度来说呢，并不是很高。因为整张画面里头有一个绿色罐子，所以这块红布呢，要跟这个绿的纯度啊有所区分。这个红布的受光面也是以玫瑰红加一点点的暖灰，其实就是肉色，就能调出来。而它的背光布呢，加一点橘红，
同时加一点点的淡绿。我们在具体操作中呢，补色的运用啊比较关键，红部暗补尽量多一点，或者说尽量要加上一点点淡绿色。如果是深红加深绿，那就会显得黑，但是呢，深红加一点点淡绿就会有色彩关系，同时呢又会显得透明。同时我们在铺这几块大颜色要注意白布或者红布的前后之间的颜色关系，越退入到后面的颜色呢相对更灰一点，前景的颜色呢要更鲜明一点，无论是明度还是纯度上的对比都要做到这一点。接下来呢，我们开始具体画这几个水果。因为整张画面的大体颜色已经铺设出来，调性呢已经形成了，所以我们在画这具体的这几个水果的时候呢，把刚才调出的这些颜色啊作为一种参照，两个梨整体颜色比前景的这个梨的颜色要显得更白一点，明度上更亮，颜色呢更灰一点，所以它的受光面和背光面呢我们相对颜色都要调的稍微灰一点，在空间上面呢也会使这两个梨退远。同时呢，因为它是放在一个白盘中，白盘又是一个釉面的东西，反射率非常高，所以远景的这两个梨的反光呢跟前景的梨比起来呢似乎更亮一点。远景的梨呢暗部受到白瓷碟和红布的影响，上半截呢有一点点红色，下半截呢还是加一点黄的补色，紫灰冷灰色。梨的交界线上呢还是以固有色为主，一种暖颜色为主，而它受光面呢是比较亮的灰颜色，基本上是用柠檬黄加点紫然后再加比较多的白调和出来的。在梨的地头上面呢，因为它那一带的色素比较沉重，所以呢加一点点土黄和绿。
宁门呢，因为它最远，所以刻画不用太多，只要暗部加一点黄颜色和部的反光紫红色。受光面呢，因为它其实纯度是比较高的，但是呢要考虑到它是在远处，所以也不要画得太亮或者是纯度太高，就是柠檬黄里头调一点绿色，让它和红部呢有一点颜色关系就行了。梨的背后的橘子，我们只要把暗部压灰，受光面有一点纯度就行了。前面的这个梨的受光面发冷，但是呢它又是在白布上的，这个梨比后面白盘中的梨啊显得更暗一点。受光面的黄色并不完全柠檬黄，它还有一点点土黄。白布的亮色环境里头啊，这个梨的反光面或者说它的暗部受到其他环境影响比较多，所以在它朝下的这个底面上面受白布影响比较多，它明度比较亮，所以呢我们又加点柠檬黄，加点白，再加点点群青。而在它朝向橘子的那个面上面受到的橘子的反光影响也比较多，所以呢我们也要加一点橘黄或者橘红。而在它靠近它身后的那块白布的那一块呢，因为白布刚好又是受光面，和梨的暗部呢形成了比较强烈的明度上的反差，所以我们也要注意不要画得太黑，以免梨的暗部显得不透明。在这里呢可以加一点橘红，再加一点点紫。在画梨的暗部颜色的时候呢，顺便也能补几笔梨的投影颜色。然后我们画前景的橘子，橘子的暗部呢是它的固有色橘红再加上绿色，在它朝下的面上呢是一开始留下的一些熟褐的底色，这些底色呢本身也是一种暖颜色，放在这个位置呢也能成立，所以我们暂且不先改动。橘子的受光面呢就是橘黄这个橘子的固有色里头加一点点的玫瑰红，同时呢在用笔上面可以轻松一点，透一点点白的底色啊，在远看上面也会形成一点点的这个粉颜色，从而使这个受光面的颜色变冷。
罐子呢，主要要刻画罐口，要注意罐口的厚度，以及罐口这个环形啊，受光和背光啊，是自然过渡的。